因为现在委员在所提的修法案子，大部分都比较是集中在那个刑度要提高的这个问题的。对于这一点的话，我们是乐观其成啊。不过就说刑度要多高的话，那是要整个啊刑法体系里面啊所谓的罪责相当啊的啊。要有一个平衡，所以这应该是由司法单位他们来审视会是比较好。啊，两个啦，第一个也这个也不会变成悬案的哈，因为现在检察官那边的调查结果还没有出来嘛哈，那也就是说现在局限在这个单一的地方，那特定的时间点还有。可能就是个别的厨师哈、这样子的三个，那至于说在他操作过程到底有哪一些细节可能会造成这个所谓的班克叶酸的产生，这个我们现在还不清楚哈、所以未来是这个部分的话，如果有在检调这边调查出来的结果可以让协助我们来做判断的话，那我们就知道未来的预防方向会更精准一点。